大家好，欢迎来到小妖课堂。上一节课呢，我们学习了如何去写这个提示词，然后通过这个提示词去生成图片。这个提示词呢是非常基础的一个部分。对于我们新手来说，第一部分就是要学会这个提示词的描述。然后这节课呢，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接下来所会用到的这个作图的工具。其实作图的工具有非常的多，但是目前我们只推这两个，一个是这个 Stable Diffusion，就是简称 SD， 另外一个就是 Midjourney， 简称 MJ。然后，这两个工具目前都是国外的，但是我们国内也是可以使用的。像这个 MJ 的话，我们需要科学上网才可以用。SD 因为它是已经开源了，所以我们国内也是可以进行一个下载或者说部署。也有很多在线生图的网站，它其实用的都是这个 SD 的内核，所以我们接下来的教程都是以这个 SD 为主。那么 SD 工具如何下载呢？它有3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呢，就是本地部署。这个本地部署对这个硬件的要求比较高，像我们普通的电脑基本上是跑不动的，尤其是我们这个最新的 Flux 模型，它必须要12G 以上的显存，还必须是英伟达的显卡才可以，像 AMD 的显卡是用不了的。所以说对于很多同学来说，这个硬性条件就满足不了。第二种方法呢，就是云端服务器的一个部署，就是说去租用我们云端的服务器，然后这个服务器的话一般都是按照这个时长来收费的。一般来说几毛钱、1块钱到30块钱每个小时。有时候如果说你租用的服务器更好的话，它可能价格也会更高一些。然后呢，还有一种方法就是通过这个在线生图网站，它有一些是免费的，有一些是付费的。然后我们目前国内最大的生图网站就是这个利布 AI， 它里面不仅可以进行一个在线生图，它还有非常非常多的模型，足够我们去创作任何我们想要的一个作品。最重要的是什么？我们这个生图网站它没有硬件的要求，它利用普通的电脑它就可以做，比较适合初学者或者说小白。对于这些初学者来说，它可以达到一个完美入门的一个效果。然后接下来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本地部署，还有这个云端服务器以及在线生图网站它到底是长什么样的。先说一下我们这个本地部署的这个 SD， 这个是我们目前用的人最多的软件，它是来自这个秋叶大佬的。不懂秋叶大佬的可以自行去百度一下。然后这个安装包的话，其实秋叶大佬那边都是可以下载得到的。如果大家不会下载的话，我这边也可以给大家提供。但是我其实不建议说去安装这个安装包，因为对于我们如果只是说想进行一个简单的图像创作和视频创作的话，我们使用在线生图网站其实完全是够的。然后这个界面的话，其实看着很复杂，但是把它拆分开还是比较简单的。比如说我们第一节课说到的提示词，就是在这两个部分，上面这个就是正面提示词，下面这个就是反向提示词，它两个就是相反的。我们把想要的内容输入到这里面，把不想要的内容放到这里面，然后再进行下面的一些参数的调整，这种点击生成就可以生成我们想要的图片了。具体的操作我会在接下来的实战课程中给大家演示。然后它这个不仅说它只有这个生图的功能，它其实还有更多更强大的一些图像的一个处理的功能，比如说可以利用一张图片生成另外一张图片，还有对这个图片进行一个高清无损的一个放大甚至说也可以对一张图片进行换脸等等等等。其实这个软件还是非常强大的。然后呢，再看一下这个在线部署。在线部署的话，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个服务器租用商，比如说这个智灵。这个智灵呢，它其实就相当于是用一个服务器，它里面放了很多张显卡，然后我们去租用这个显卡来对我们这个 AI 工具进行一个使用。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这个模板呢，就是它这个里面安装的都是一些镜像就很简单嘛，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个镜像的内容拷贝到我们租用的这个服务器里边，然后对这个我们要用到这个 AI 工具进行一个操作。然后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大概的一个价格。你看我们这边如果说租用一张4090的，然后24GB 显存的显卡，它大概是1.5块到4块钱每小时。
总体来说它也不算是很贵。然后如果说你给它打开镜像以后，它的一个界面的话，就长得跟我们这个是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可能它上面装的插件会不太一样，其他基本功能都是一样的。当然，如果除了这个在线部署跟本地部署以外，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们在线生图的网站 Libby AI， 它现在已经推出了这个客户端的一个功能。你看，它基本上跟我们这个本地部署是一样的，但是这个客户端其实也是要用到我们这个电脑的显卡，所以对于这个电脑配置不行的同学来说，这两个方法其实都不是很适用。我们唯一可以用的就是这个租用服务器，或者说用在线生图网站。接下来呢，我也是用这个在线生图网站去给大家演示如何去生成这个图片。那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在线生图的网站，就是这个 Libby AI， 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界面。这边的这些图片呢，它都是这个模型的一个预览。大家可以看一下，几乎它涵盖了所有我们所能想到的所有的类型，它基本上都有。然后这旁边它有一个在线生图，点开看一下，可以跟这个本地部署的对比一下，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该有的功能它其实都有。具体这里面的这些功能以及参数，我会在后面的实战课程中给大家做一个演示。那么再说一下这个在线生图它有哪几种方式，它是有两种的，一种就是这个 Web UI，Web UI 就是我们刚刚打开的这个页面，它是一个网页型的这么一个操作界面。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Canva UI，Canva UI 它比较专业一些，它是需要我们去手动去搭建一些节点或者说工作流，通过这个工作流去生成这个我们想要的图片。它其实用起来的功能跟这个是差不多的，但是这个 Canva UI 它的那个使用方式更加灵活一些。这边给大家大概看一下，其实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工作流，就是最基本的一个节点。像这个就是放置模型的一个节点，它对应的其实就是我们这边 Web UI 里面的这个模型这个模块。然后像这个就是提示词，这个就反向提示词。然后采样器其实跟我们这些下面这些参数都大差不差。所以初学者的话，我还是建议用这个 Web UI 来生成，因为它更直观，而且也更简单一些。后续你学会这个 Web UI 以后，你可以再去进阶使用这个 Canva UI。